大家好，来和大家说一下，我们冰箱门呢关不严，那怎么解决？冰箱门关不严呢，很多人都没有好的方法。今天呢，简单的来给大家说一下，当我们把这个冰箱门关上的时候，冰箱门没有磁力，没有吸力，导致我们这个冰箱呢制冷的效果非常的差，而且呢，冰箱里面还会结冰。那这时候我们就要学会一种方法。那我把这个方法简单的来给大家说一下，不需要花费1分钱，我们就能让这个冰箱门呢关得非常的严实。冰箱门关严实之后呢，冰箱里面制冷的效果非常的好，而且呢，这个冰箱还特别的省电。那现在我把这个方法简单的来给大家演示操作一下。那冰箱门关不严，说白了就是冰箱门上呢有这个密封条，大家看这个密封条呢，我们时间一久它就会老化变形，导致呢这个密封条和冰箱的这个边缘呢没有密封。那我们现在来关一下，大家看，我们把这个冰箱门呢，现在首先先来关一下这个，关的时候呢，这个部分呢有空隙，那有缝隙的时候呢，外面的热气就会进入到这个冰箱里面，导致冰箱里面呢结冰，制冷效果特别的差。我们的压缩机呢，它就会频繁的启动，导致家里面的冰箱特别费电。那这时候别着急，我们只需要呢找一个这样吹头发的吹风机就可以了。大家看，我们每个家里基本上都有这个吹风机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吹风机呢打到热风档，热风档打上之后呢，我们把它呢这样来吹一下。那这个呢老化之后呢变硬了，变硬之后那我们关的时候关不上，我们先把它呢这样吹热加热，那这样之后呢它就变软了，变软之后呢我们再给它呢关一下，那我们这样给它吹一下，哪里有变形了，哪里呢没有平，哪里凹陷下去了，我们就在哪里把它呢吹一下，一定要用热风去吹。那我们这样吹一下之后呢，现在把冰箱门关上了，关上之后呢，大家看它比较严合了，这时候我们再不要打开，然后呢我们找个胶带，从这个部位呢把它呢粘一下，让它固定一下，那这个密封条呢它就形成了定位，定位形成之后呢，当我们下次去关的时候呢，它就关得特别严实。那我们吹完之后呢，一般24小时不要再打开这个冰箱门，让它呢进行定位。这就是呢我们冰箱门关不严，密封条呢没有磁力没有吸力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学会这个方法。简单的说了一下，希望呢对大家有所帮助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的朋友们呢点赞转发。